吃到太佛哦，我说我啦，没有在针对其他的，我只是在说我而已。天哪，我好老啊！没想到来台湾的时间过那么快，那么快就大二了，还快半年了。大鸡神偷安安，主播这发型很像一个角色，谁啊？其实你知道我没有在自夸自擂，可是今天不，我去玩那，我今天有跟其他人去玩密室逃脱，然后我有戴那个船长帽，然后我发现宝是，不是我吹，我就想到哎、欸，船长，就是那个什么什么宝钟什么的，是吗？哦，没有要自夸自擂的意思哦，完全没有，就只是想到刚好哎、欸，还蛮像的。谢谢你从台湾新竹上面订阅给咖喱，谢谢谢谢。右上啥时家的时钟哦，是关台。